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熊哥，来第一次用戴纳斯飞 41 哦，示范两局啊，两盘。九号可以带，稍微一点反晒，顿了。这个先解决，再来十号，做五号，再来十号，有了。点一下，哎呀，多跑了一点点，这个讨厌了，这回去敲到十五号，你看这力量多一点点就不对了，哎呀，灌球，哎，要轻了。是要去适应，我还是要适应这个戴纳斯飞啊。哎，又滑掉了，这个是还可以接受，但是有滑一点点了，又多了。停了。摸个巧克，这个就准进去就可以了，可以用力，不会吧？哎呦，老天爷有一条救命索，哎。看一下这个过来吗？十一号可不可以？不可以就讨厌喽。讲两盘把它吃完，那这个不吃完的话，就用加干器带开，好，不吃了，两盘啊、哦，这个跟阿拉密还是有点不一样啊、哦，那个旋转只是跟打杆不一样，就还是要自己练习啊，球也好，巧克也好，球杆，尤其球杆跟球都要去适应，好，保重，平安。